你叫咩名？我做咩话俾你知啊？原以为这是个烂俗款的搭讪，可哥哥却来了个大反转，王者级收尾。我知你叫咩名？应该叫做叫苏麗珍。边个话俾你知噶？你今晚發夢會見到我。这是哥哥斩获金马奖影帝的作品。1990年的《阿飞正传》，这也是继《旺角卡门》后王家卫的又一部经典之作。有很多朋友表示看不懂，我们边看边唠。开篇就传递给我一个讯息：要想撩妹，一定要先撩过自己。我尋晚冇發夢見到你喎。嘅你都冇瞓，咁冇用，你一定會見到我。这份慵懒的沉浸式的自信，最终取得了胜利。很显然，阿玉真的梦见了旭仔，可他不愿意承认这个事实。旭仔也没有穷追，而是突然换了个话题。他让阿玉盯着他的腕表看1分钟。阿玉一脸懵。1分鐘啊！夠鐘啦，講啦。今日幾多號？16號咯。4月16。1960年4月16號下晝3點之前1分鐘，你同我喺埋一齊。因為你，我會記得嗰1分鐘。由而家開始，我哋就係1分鐘嘅朋友。呢個係事實嚟嘅，你追唔翻我，因為已經過去咗。我聽會咗你。佢有冇因為我而記得嗰分鐘？我唔知，但我一直都記住呢個人。後尾佢真係日日都嚟，我哋就由1分鐘嘅朋友變成2分鐘嘅朋友。冇幾耐，我每日起碼見1個鐘頭。阿玉已经无法自拔，深深地爱上了旭仔，可他却不知道自己只是一个风中驿站。从阿玉试探性地向旭仔确认2人关系的那一刻起，这场虚无缥缈的爱就消散殆尽。旭仔冷冷地回答：“我不会跟你结婚。”阿玉早已感觉到相处后，之前的纯情浪漫已经退化成慵懒冰冷。可当他听到这最后无情的表态时，仅存的那一丝幻想也破灭了。阿玉绝望地离开。我以後都唔會再翻嚟。旭仔毫無挽留之意，只是默默地看着這一切。聽人講呢個世界有種雀仔冇腳嘅，佢只可以一直咁飛啊飛，飛到攰嗰陣就喺啲風入邊瞓覺。呢種雀仔一世只可以落地1次，嗰次就係佢死嘅時候。旭仔從小被養母帶大，養母是有名的交際花，可紙醉金迷的童年並不是旭仔放縱自己的根源。他18歲那年，養母告知旭仔，他不是自己親生的。話說一半沒了下文，旭仔突然就沒了歸宿感，他開始痛恨養母，開始痛恨女性。這種人物背景要放在現在，那多半就是心理變態的連環殺手設定。可旭仔並不是，但從某種意義上來說，他更危險。他的面容是引人的，時常無情，卻又有孩子般的無辜。女人們奮不顧身的自願來投，也讓人無論發生什麼都不忍苛責了他。可旭仔並不是無懈可擊，他的弱點就在養母手裡。他現在迫切地想撬開養母的嘴，尋到親生母親的下落。